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勇哥。这是一台小米的智能猫眼2，然后粉丝说是屏幕不显示、不录像。按门铃是有反应的，但是屏幕是不亮的。我们取下这个镜头，单独看一下屏幕。哎，你看，有显示哦。那有可能呢，它不显示的问题不在于这块屏幕，那有可能是排线的问题。那无论是1代 ES 和2代，它的排线啊都属于是一个通病。我们找一根排线更换一下，试一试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这是一根全新的定制排线，这边打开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点，因为它还有连接其他的排线，我们要揪住里面这个排线，往这边拉，哎，它自然而然的它就打开了。撕下这个保护的胶带，我们将排线取下来。现在我们装入这根排线测试一下，好像还是不显示哦。我拿一个我的机器试一下啊。是有显示的啊，显示是没问题的。那我们将它拔下来，然后猫眼可能被撬动，请检查。你看装到这个上面就不行，那看来那就不是排线的问题，那还是主机的问题。那这个我们拆出来研究一下。像 ES 的话是直接撬就行了，但是我摸这里好像是有螺丝，这里面有2个坑，我们将这个贴纸取下来看一下。果然啊，这个下面有2颗螺丝。那我们现在应该可以直接撬就行了。哦，内存卡拔下来。好的，那后盖就拿掉了。我们现在检查一下，看哪里有问题。好的，这个小米猫眼2咱们就修好了。这个维修的过程啊过于繁琐，所以我就没有拍摄，因为我修它花了差不多1个晚上加上1个白天，时间太长了，几乎更换了所有的元器件，都没有解决问题。最后呢，发现它这个数据啊是要经过 CPU 的。最后呢，我就将这个好的 CPU 拆下来，更换到粉丝这个主板上面，然后问题就解决了。好的，反正就是过程没拍，因为时间太长了，不能一直拍摄，手机内存也受不了。好，非常感谢你能看到最后，我是勇哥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